下来继续来看新北市的三甲有一个老先生，互诈骗集团骗到公司。因为诈骗集团有伊的某囝甲亲戚朋友的资料，所以老先生是完全相信对方。老先生讲，这2个月伊就亲像互软禁共款，定时回报着行踪。集团阁甲警告是咧替国家办案，所以袂当泄露。结果老先生的退休金790万，厝房抵押签本票900万，也有民间的贷款200多万，总共将近2000万，总行骗了。会形容吃不下，睡不着。姓什么阿伯的语气真无奈，因为拄着变身仔、厝、观察本，一世人赚的，拢被诈骗集团骗了。平常他也是类似一般生活的那种关心、寒暄这样，出门都要报告要去哪里，什么时候回来要报告，跟软禁的2个都要，就用一句话在压人了。你现在就是配合国家办案。想到过去2个月被诈骗集团控制，爱一天报告500，家己人伫咧对，全因为诈骗集团摕这张名单有太太囡仔和亲戚朋友的个人资料，才会真相信。74岁姓什的阿伯，一个人住伫咧新北市三甲这间高级住宅区，即摆厝嘛叫诈骗抵押。变身仔先惊做是户政人员打电话给姓什的阿伯，讲伊的资料互人利用，可能是拄着诈骗。后续会有警察卡来，说了假的检警就豆啊砍价，爱伊汇款，落尾佫讲出真正好朋友的个人资料，会真相信。说了存款790万，帮散扣抵押，签本票900万，民间借贷250万，代办费用50万。却骗的金额将近2000万。那目前已成立专案小组，锁定多名涉嫌人及使用的交工具，过滤分析，追查这个诈骗集团，那全力来查骗犯嫌到案。一世人伫咧银行做事，退休了后，竟然叫诈骗集团用亲人名单的个人资料，就甲伊骗到公司，怪走买2000万。今麦检警会阁继续侦办，希望甲阿伯的辛苦钱讨回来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